刚到手了这个小米空调伴侣，来测试一下。先点击同意它的协议，然后我们匹配上了这个空调伴侣，把它插入插座，然后搜索一下，我们这空调是海尔，那么就应该是要配对，就是你要替换它的遥控器。这里点击测试一下是否响。响了的话，就表明它已经替换了这个遥控器。开始的时候以为是弄一下就好了，可能是要把所有的功能都走一遍。这边重新来一下，先测试一下电源开关，再测试一下关闭，然后再来测试一下制冷。都可以响应，那说明说我们这个空调伴侣已经能遥控我们的空调了，这样子已经就打开了。那么我们的话还希望调节一下智能功能。我安装这个目的的话呢，是为了让它在我晚上睡觉的时候保持一个比较合适的温度，不要说我一直开着的话，它有时候会到个非常低的温度，然后第二天起来就着凉了，或者说你直接把空调关了的话呢，又会太冷，又会太热。那我们开一个安眠模式，那这个它会自动去调节一个温度，那你也可以手动去调节。我们这边就先保存一下。由于我还装了一个小米的温湿度计，那么我们希望再把温湿度计调一下一些自动控制，这样子的话白天也是可以使用的。这里我想做的呢，就是说高温的时候让它自动开空调，然后低温的时候自动把空调关上，这样子就会非常方便。那我们先选择我们的温湿度计，也就第一个传感器，然后设置了让它能够在低于比如说28度啊，或者是27度的时候就来打开我们的空调。这里我们你也可以选一些其他条件，比如说是晚上才会执行。那我们来选一下我们的空调伴侣2代，那么选择一个对，关空调，低于27度就把空调关了，然后我们再加一个，比如说高于28度再把空调打开，也是同样的操作。这边好吧，29度点击确定。那么这样子的话，我室内的温度就会一直在27度到29度之间波动。它也不是说到那个温度就马上运行，它还是会稳定了以后才来运行一下。那我们这边就设置完毕了，它可以自动执行。那么结果的话，可以点击日志去查看。等我用一段时间再告诉大家效果。